声后，疯了赌城的药。忘我的头颅在休息，一不小心撞破了生命的限制，精神在烈焰之上，还在等灵魂放下他理想的偏执。若这天这世界色情失控，会不会又如何去劝说渴望脱离生的见识，却又在重复对真理的见识。最大的罪想交到了线索，主角我被剿，我素未变过，往往最灿烂的不过是焰火，停止了祭奠才看到自我。肮脏的美和习惯，沉重的身体一副幻糜烂，脱掉了枷锁，穿出被离岸，就看我像凤凰重生涅槃。哦，这凡人的躯壳注定毁灭后重塑一个新的我。当一针一线缝合了伤痕，更要斩断了所有的秘密。向世界宣告我的美丽。只是回声后，疯了赌城的药。